好，欢迎来到国风剧场。综艺《生生不息》嘉年华，王心凌厉害了，竟是个能搞定老大的人，既能劝动韩红参加浪姐舞，也能劝退韩红参加浪姐舞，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当五朵金花在聊天时，王心凌聊起了另一档综艺《浪姐》，她说乘风破浪的时候都队长说了算，这话感觉很有针对性呀。尽管聊这些是王心凌还没跟韩红一起在舞台上演唱，但他们已经是一个队的了，也商量了很多舞台上的事，对韩红多少有些了解，知道红姐属于领袖型人格，而乘风2024再过3-4个月就开录了，也就说了那么句话，在浪姐队长可以说了算哦，看看红姐有没有意向去。韩红一听果真心动，说那明年我去乘风2024。这话一出，参加过浪姐的郁可唯、潘玮玮包括劝动者王心凌都惊讶了，生生不息节目组也惊讶了，还专门搞了个话题放在页面上惊韩红自曝参加乘风2024。如果王心凌没加后面的话，可能节目组准备的这个话题真能上热搜榜很久。然而王心凌是个善良的女孩，她自己参加过，知道浪姐的强度有多大，所以特意提醒韩红还要跳舞的。韩红也不是不知道浪姐这节目嘉宾基本都要跳舞，只不过看次数多少而已，只是方才听说在浪姐当队长可以主宰一切后兴奋过了头，忘记跳舞这回事了，便说我忘了，然后就没下文了。节目组准备那个话题时，估计也预料到韩红不会参加浪姐吧，即使没有王心凌的友好提示，韩红也不会参加，因为浪姐要跳舞这个特点是瞒不住韩红的，所以在话题前特意来个惊。或许也正是王心凌的这个提醒以及其他善良举动吧，当女队的迷你演唱会结束后，韩红大夸心凌特别的温柔善良。或许当韩红听王心凌说浪姐要跳舞就放弃浪姐后，浪姐节目组会有点小庆幸吧，因为韩红可能比浪姐一总冠军宁静还要有个性，比如说因为涉及到男女两队竞演，生生不息节目组就让女队五朵金花想个口号，韩红很直接的拒绝说，你这是不是有点幼稚，我们别搞那个特别幼稚的口号，我们所有人就喊一个享受舞台。之所以不要口号，是因为韩红觉得把他们女队的五首歌展现给观众和男队就行了，输赢好像不是特别看重，但浪姐是个竞争性很强的节目，姐姐们为了拉票每次公演都有准备口号甚至小段才艺表演的，按照韩红这看淡输赢的特点，觉得搞口号是幼稚，那他的队伍就没口号了，这岂不是既突兀又吃亏。再则是按生生不息节目组要求，女队是要选一个男生的，但身为女队老大的韩红很有个性，觉得男生没一个愿意来，她索性一个不选。好在男队领队的是红姐好友孙楠，男哥都没意见了，红姐又这么霸气，他们也就是没一个愿意去女队，也就不说啥了。但要是放在浪姐，以红姐这个性，可能浪姐节目组要经常临时调整规则吧，这还挺累的。所以说从浪姐节目组也好，从韩红个人方面也罢，韩红不去参加浪姐舞，也就是乘风2024也蛮好的，韩红还是更适合生生不息或时光音乐会这类竞争性相对没那么强的节目，既能把自己在声乐方面的长处发挥到极致，尽情享受舞台，又能避免短板给自己带来的疲惫，期待韩红率领金花们在生生不息舞台上创造更多惊喜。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